百日咳的话，与慢性咳嗽也是有区别的啊。首先从也感染的一个就是病因上边，百日咳它是由百日咳杆菌引起来的啊，而慢性咳嗽的话，我刚才说了啊，有那么多的一个原因啊，上呼吸道咳嗽综合征、鼻后滴流，鼻后滴流、感染后咳嗽，还有一些过敏性咳嗽啊，还有一些胃食管反流啊。而百日咳它就是百日咳杆菌引起来的。另外，百日咳的话，它有一定的传染性啊。我们现在的话，慢性咳嗽是没有传染性的。另外一个，从咳嗽的症状上来区分，百日咳的话，就咳嗽就是那种阵发性的，就是痉挛性的咳嗽，咔咔咔连成咳，咳了以后把脸憋得很红，咳完了以后有一个吸气样的一个，我们叫楼磁样的一个回声啊，像楼磁叫的那种声音，也有时候也像鸡鸣啊，像鸡叫的那种声音啊，有一个那样的回声啊，这个是典型的一个百日咳的一个就是临床表现。另外一个从治疗上面啊，慢性咳嗽的话，我们治疗上的话，我们要根据它不同的病因进行治疗。但是百日咳的话啊，它一般的得像西药的话，你得用大环内之类的，像红霉素呀啊这类的药啊进行治疗才有效果。